加了，走。哎呀，五弟，咱们的钥匙怎么丢了？你先在这等着姑姑，我去找一下钥匙啊。让回听查封了你说的无言，让这句草化作深秋的露水。我用固执的枯藤做成行囊，走向了那布满荆棘的他乡。当大地铺满了废弃的落叶，让杜鹃花化作远红的舞台。祝福我吧，我最思念的亲人。